来，你们看一下啊，这个挖掘机在挖这个铁板的时候，首先用这个铲齿挖到这个铁板的下边，注意这一块啊，挖下边的时候不要挖土，只要够到铁板了，这样挖铲，挖到什么角度呢？你得超过这个扁齿，超过它的高度啊，下压大臂，外翻铲啊，下压大臂外翻铲，保持这个铲斗啊跟这个铁板啊保持能顺下来，这样顺下来以后，下压大臂，收点小臂。现在铁板已经到这个铲斗的最后边了啊，下压大臂，在这个时候下压大臂，直接挨在地上，动作不能快了，快了这个铁板容易跑掉。现在这个角度啊，只能慢一点挖铲了啊，越矮了越好啊，就这样慢一点挖铲，这样就挖起来了。你动作快了以后啊，铲着这个铁板就跑，越矮了越好，就这样挖起来了。